男女团 BLACKPINK 成员 Lisa 首支 solo 单曲 LaLisa MV 终于在10日正式上线，充满强悍舞蹈与嘻哈氛围，短短时间就突破7000万观看次数，刷新多项纪录。 Lisa 在 MV 中狂换多套服装，后半段更融入她的家乡泰国风格，编曲造型百变模样，超级吸睛。除此之外， Lisa 也为了 solo 出道首次将刘海掀开，从 YG 的推出了 Lisa 官方周边产品中曝光了她无刘海的正面造型，只见她左右两边绑起长辫子，刘海部分也顺着脸型绑长辫，罕见露出大片的额头，让粉丝直呼十分惊艳。而 Lisa 在 MV 中宛如真的女王一般美到逆天，瞬间就征服了粉丝的心啊。